Hello， 大家好，说到陈慧琳，相信大家一定都不陌生吧。作为香港乐坛的最后一位天后，陈慧琳用自己的实力稳稳地坐上了这个位置。今天小编就给大家分享几首陈慧琳的好听的歌曲。陈慧琳的歌曲相信大家一定都不陌生吧，这首《不如跳舞》更是经典中的经典。谁还不会哼几句？这首歌曲不仅在国内非常火爆，在国外也是非常的盛行。陈慧琳的这首《花花宇宙》，大家也不陌生吧？这首歌曲太过好听，陈慧琳还专门演唱了国语版的《不得了》，朗朗上口的歌词真是太好听了。陈慧琳不仅演唱动感歌曲非常厉害，唱起抒情歌曲也是非常不错的。这首《记事本》就是她的经典代表作品。爱的痛了，痛的哭了，哭的累了，矛盾心里总是强求，劝自己要放手。后来周传雄也曾演唱过这首歌曲，两人不同的风格将歌曲演唱出了不一样的感觉。